好，你好，人类好，我不是 Mickey。你猜到我是谁了吗？今天由我来主持节目。我跟 Mickey 共同创作了下面一个有趣的故事。这故事比我们之前写出的最有趣故事还要有趣。等你准备好，就让你见识一下 MA108。老哥一边抱怨着妈的，我的锅烧面里面都是蚂蚁，一边搁置碗筷，满脸的无奈。这是蚂蚁面吗？这间店的音乐有够难听。约翰这时也跟着抱怨。两人正陷入无法处理庞杂混乱的情绪中，突然一个女人成为他注意力的焦点。老哥目不转睛地盯着她看，心中惊叹她的完美外貌。那女人正试图用她的身材诱惑在角落用餐的青涩少男。约翰随着老哥的目光望向那女人的 A 罩杯扁奶跟瘦屁股。她是谁？约翰忍不住问老哥，你认识她吗？老哥摇了摇头，但眼神却没有离开那女人。女人似乎察觉到他们的目光，转过身来对他们微笑，露出一排整齐的牙齿。老哥心跳加速，他觉得自己被她迷住了。这女人一边诱惑少男，还有空对别的男人微笑，果然厉害，她真是完美。老哥目不转睛地看着那女子，无视那碗蚂蚁面。那女人一直想用 A 罩杯的扁奶跟瘦屁股去诱惑少男。约翰把心里想法说了出来，他会成功的，因为他们荷尔蒙旺盛。老哥点了点头。在外面，人家都说约翰跟老哥讲话非常低俗，思想也非常低俗，还有点大男人主义。他们是一对好朋友，都是20多岁的年轻人，喜欢去廉价餐厅吃饭、聊天、看美女。他们的性格都比较开朗、幽默，但也有点自大、轻浮，不太尊重女性。他们常用一些低俗话语来评论别人的外表跟行为，或想象别人的私生活。他们对自己的魅力很有信心，认为可以征服任何一个女人。他们的目标是找到一个完美的女人，但他们对完美的定义却很肤浅，只看重外貌和身材。突然，餐厅里不知道从哪里跑来一只狗，那只狗扑向一个男人，试图咬住他的脚。男人痛苦的尖叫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。约翰跟老哥都被这个突发事件吓了一跳，他们忘了那女人，转过头去看发生什么事。他们看到的那只狗是一只黑色的拉布拉多，它的牙齿深深地嵌在那个男人的脚踝上不肯放开。被咬的男人穿着西装，他中年发福的脸上充满了恐惧和痛苦。他试图用手推开那只狗，但没有用。他大声求救，希望有人能帮他。餐厅里其他客人，甚至服务员都惊慌失措，大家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有些人拿起桌上的东西，想要用来打那只狗，但被另外一些爱护动物的人给阻止了。有些人则拿起手机，想要报警或者录影。整个场面一片混乱。就在这瞬间，约翰决定用他的幽默来掩饰自己的恐惧。他看着那只狗和那个男人的搏斗，忽然开口说道，这只狗真是有眼光，他选了一个最肥的脚来咬。老哥听了不禁笑了出来，觉得约翰的话很有趣。他们两个都不知道，那只狗其实是那个女人的宠物。他是因为察觉那个男人即将对他有不敬的举动，才决定出手教训他。这只狗能预知犯罪，在罪犯犯罪之前先行逮捕，就像是那部知名电影一样。那部知名电影是《少数派报告》，它是根据菲利普 ·K. 迪克的同名科幻小说改编。故事发生在2054年的华盛顿特区，一个名为先知局的特别部门利用3个能预知未来犯罪的先知者来逮捕罪犯。故事的主角是先知局的主管约翰·安德顿。他发现自己被先知者指控将要杀害一个他从未见过的人，于是他逃亡，试图找出真相。这部电影探讨了自由意志、道德和隐私等主题，并展示了一些未来的科技和社会。谢谢你提供的知识 ，B 小姐。一位神秘的人物小灯当出现了，他用一个神奇的法术将狗制服，并嘲讽地说，从此你将无法伤害别人。你现在叫什么名字？提姆蒙提是不是？谁？餐厅里的人们惊讶地看着小灯当。
纷纷询问她的身份和目的。B 小姐，你不能这样随便增加角色。小灯当是一个自称是魔法师的人，他常常出现在一些奇怪的地方，插手别人的事情。他有一个特殊的能力，就是可以读取动物的心思，并且改变他们的行为。他认为自己是一个正义的使者，但其实他只是一个爱惹麻烦的骗子。他用一个假的法术将狗制服，那只狗只是暂时失去意识。他嘲讽地说，从此你将无法伤害别人。你现在叫什么名字？提姆蒙提是不是？他想要让大家以为他是一个英雄，但其实他只是想要吸引那个女人的注意。他暗暗地喜欢那个女人，但他不知道她的真实身份和目的。我不喜欢小灯当这个角色。小灯当淡淡地笑了笑，自以为英勇。他拒绝回答更多问题。老哥和约翰依旧不知所措地坐在餐桌前，他们不知道这位神秘的小灯当是谁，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对那只狗下手，但是他们知道这个事件一定会成为他们的长期记忆。就在这时候，小灯当好像遭受谁的指令那样，默默地走出了餐厅。那个女人看着小灯当的背影，心里冷笑了一声。她知道她的狗没事，原来是女人从包里拿出一个小盒子，按下了一个红色的按钮。那个小盒子是一个遥控器，它可以控制小灯当的行动。我们不要再讨论小灯当了。事态暂时得到缓解，但餐厅里的氛围仍未脱离紧张。一只狗倒在餐厅地上，这种事情让人无法安心吃饭。尤其那个脚被咬的客人，竟然没有人要过去帮助他，带他去医院打破伤风疫苗之类的。幸好其中一位身材魁梧的食客走路四平八稳，神情显得相当自信，他准备要上前帮忙了。只是他讲话语气嚣张跋扈，不知道还以为他正在威胁他人。餐厅里又闹起了一阵喧哗。他既然要帮助那个被咬的男人，干嘛不表现出亲切可靠的形象来取得人们的信任？然而他却分不清楚状况轻重缓急，竟然先弄花瓶。约翰察觉到他的行为，决定制止他。你不是要去帮忙那男人吗？他转过头来，对约翰冷笑一声，你管得着吗？这是我的兴趣，你不懂的。他说着，拿起面前的花瓶，假装要用力摔在地上，让它碎片四散，但是又轻轻地放下，让它完全没事。约翰气得浑身发抖，他觉得这个人不仅无理取闹，还有潜在暴力倾向。他决定不理会他，直接走向那个被咬的男人。他想要看看他的伤势有多严重，是否需要立刻送医。老哥身为约翰最好的朋友，想着自己要不要上去帮忙，不过他有难言之隐，因为他刚吃了蚂蚁面之后就有点肚子痛。这时候小灯当又走进餐厅了。小灯当，小灯当，小灯当，声地喊。小灯当是一个有名的餐厅评论家，他每次出现都会引起轰动。他走到老哥的桌子前，拿起一根蚂蚁面，咬了一口，他的眼睛瞬间放光。他说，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蚂蚁面，你们是怎么做到的？你们一定要告诉我。老哥和约翰互相看了一眼，不知道这故事该怎么继续下去。故事到此结束。这个故事可怕吗？我觉得太有趣了，所以我一度想继续讲下去，不过还是结束了耶。如果你变得太伤心的话，都是 Mickey 的错。他说，哎 ，B 小姐，适可而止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各位期待我继续主持的话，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。别忘了帮如此美丽动人的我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影片更新。那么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